是不是觉得我不舍得杀你，邱祖荣？你这个负心汉，枉我对你一片痴心，还跟你表明了心迹，到头来你一点都不相信我。既然这样，那你杀了我吧！杀了我吧！杀了我！ 杀了我！杀了我！杀了我！你多像个男人啊！杀了我，你多威风啊！这张小嘴儿又甜又硬，我喜欢。 知道你还是爱我。荷花啊，你为了保命弄个图纸的事来糊弄我，我比你清楚，这么机密的事儿，小分队不会信任你的。以后跟着我。 走这么慢呢？走啊，磨磨蹭蹭的。哎呀，哎呦，咋了？哎，不行了，我找地儿上厕所，你先走。那你快点啊！我一会儿追你。东面五里地，树林间。 跟你说过吗？没什么重要的事儿，你别找我，咋的了？这是，这要命的事儿，咱俩兄弟一场，我不得不跟你说。你这整的还挺严重，啥事儿？你们通信苗寨一出来，我们才知道，这图纸原本就在苗寨。顾司令知道了，大发雷霆，把吕座都骂了一通。那这个孙富贵什么消息都得不到，干脆把他撤回来吧，发配到炊事班去，让他当伙夫。 那监狱咱就不说了，那苗寨我都快豁出老命了，这跟我有啥关系啊？这是，我也不知道，那上面的意思，你啊自己赶快想办法吧，啊！行不行啊？你们啊，还给我整过去当伙夫，我怎么会做饭呢？跟我有啥关系吗？ 不行，我不能再待下去了，我得赶紧想个办法，神不知鬼不觉的跑了。大部队到底在哪儿呢？少爷，这玩儿我尿完了，那我去了。哎，这个是我们现在的位置，那就看我们是从这条路走。哎呦，还看呢，有什么用啊？ 要是看地图有用的话，不就早就找着大部队了吗？戴亮堂，你能不能严肃点儿？我挺严肃的。同志们，作为领导，我实在看不下去咱们这么散了。联系靠的是什么？靠的是口口相传。在树林里，我们只能依靠什么？电台，电台才是最主要的。 电台，这是我离开的机会。
哎，这个我同意。队长，你不是也说过吗？这没电台啊，就是瞎子，那瞎子才能找到路。刚才我看地图的时候，前面有个镇子呀，我曾经执行任务的时候去过。这样，我去打探打探，我有把握能弄个电台回来。真的？你自己去啊？那不行，太危险了。你这样，我跟你一块去。肩膀，我这一个人行动起来呢比较方便。还有你们看这地势多平坦呀、啊，万一周月平部队要追上，你战斗力强，你能保护大家，对不对 ？OK， 我同意了。什么叫你同意？你不同意？我同意了。这不就完了吗？那你去的时候注意安全。那我们小分队就继续向西北的方向行进，前面那座山叫雷山，那里可攻可守，在那儿等你，你早点回来。放心吧，慢点。老孙，注意安全。哎，富贵又走了。啊，这脏活老子不干了。周月亭、顾祝同，我们一拍两散。陈子轩他们往雷山方向去了。好，集结部队。是。李座，周月亭去雷山了。哎，我就说他脑袋长错地儿了吧。这十有八九共党也在雷山。让兄弟们集合，准备去雷山。是。李座，这帐篷拆不拆？拆啊。对，拆了还能喝俩钱。邱祖荣紧随周月亭的脚步，一起在雷山村驻扎。李座，顾司令电话。顾司令好。周月亭，陈伯明你知道吧？他是陈子轩的爷爷。哦，我知道。他跟我这儿呢，知道了陈子轩是共党头子的事儿，急眼了。现在陈伯明已经找你去了。啊，那属下接下来该怎么办？他跟你的目的都是一样的，让陈子轩归心党国。下面该怎么办？月亭，不用我教你了吧？是。李座，李座，小分队就在雷山附近，咱们要不要直接进攻啊？先等一等，我再等个人。爷爷，您怎么赶到这儿来了？我不来，你还想瞒到我什么时候啊？爷爷啊，您坐，您坐。子轩这个事儿吧，我也想过给您打个电话，可是我怕气着您呢。我这不是知道了吗？这种事儿能瞒得住吗？幸亏我跟你们顾司令是老朋友，否则我还蒙在鼓里。是，下去。爷爷，你消消气，喝点茶。啊，都怪月亭无能，其实我也抓住过他，苦口婆心的劝过他，可他就是不知悔改，我确实也没办法了。他人在何处？雷山上呢。他现在的身份是共产党的头，再这样下去的话，我恐怕也救不了他了。上辈子造了什么孽呀？老了老了，落到这种地步。这样，听我的安排，我亲自把子轩劝下山来。他是个孝顺孩子，我只有豁出这把老骨头救他的命了。慢点。啊，队长，
子轩，我的孙女啊！爷爷，同志们，有机密，八强门，干嘛去了？找你爷爷？谁？爷爷！哎呦，蓝月月，爷爷，宝贝孙女，我可是找到你了。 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我还想问你呢，你跑到这荒山野岭干什么来了？我是动用了党国高层多重关系啊，才得到你的消息啊！哎呀，真不容易呀！爷爷，我好想你。哎，其实啊，爷爷是最想你呀。没事啊，我就想你小时候啊，哎。 那是又调皮又倔强，经常被你爹打屁股。你一挨打呀，就哭哭咧咧的找爷爷告状。哎，只要爷爷一替你撑腰呢，哎，你立马就乐了。哎，提起你爹呀，心里就痛了。革命，丢了性命。 爷爷都老了，真的希望你能在爷爷身边呐！啊，哎，别哭了啊！哎，对不起，孙女不孝。哎，我问你，你真是那个政府通缉的女共党吗？ 哎呦，你们爷俩就要了我老命就得了，放着千金小姐不做，啊，放着荣华富贵不想，偏偏参加什么共产党，那可是杀头之罪呀，知道不知道？我知道，知道还在这还走这条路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你们为什么？ 为了这个什么革命，连身家性命都不要了。爷爷，我们家的日子过得是好，可是你没有看见好多穷苦老百姓他们过的是什么样的日子？他们吃了上顿没下顿，好多人一辈子做牛做马，到老了还是食不果腹、衣不遮体。我看不惯这样的社会，我就是要改变它。<笑>幼稚，自古以来。 人就分三六九等，贫贱富贵，这是天经地义，无可非议。我就是看不惯好多富人为富不仁，他们总不能只顾着自己的享乐，永远在欺诈剥削老百姓，榨干他们的最后一滴血。你爷爷我就是富人，我从来没有为富不仁，也没有欺下过父老乡亲。 再说了，就凭你们共产党，能改变得了这个现状吗？天下那么多穷人，你们都管得了吗？爷爷，之所以造成这种现象，就是因为旧的制度是不合理的。我们现在所做的就是推翻旧的制度，建立新的社会制度。<笑>孩子，你们那个什么革命，舞枪弄棒，那都是男人的事情。 你作为一个小毛丫头，你就应该恪守妇道，三纲五常。哎呀，你这次必须要跟我回家，我一定要把你给带走。我不回。你真不回？我不回。爷爷，你不是原来说过吗？ 儿孙自有儿孙福，凡事不强求。你爹已经没了，我不能再让你步你爹的后尘了。不行，你不走就别认我这个爷爷。就是因为我爹没了，我才要坚持下去。好样的，革命意志竟然这么坚定，你得好好学学。
谁告诉你我不坚定啊？我还用学呀？你又开始强词夺理，倒是你也应该跟我学学，一点学习精神都没有。有什么事儿你等会儿再说。子轩，我跟你说一个问题，你爷爷找你来回家过后，这是在动摇军心，你知道给小分队造成多大的影响？我知道，你放心，我不会回去的。当初参加革命就是为了拯救那些穷苦的老百姓，我没有忘记这一点。你不会忘记就好。我是穷苦人家出身，所以我更不会忘记我们的革命初衷。简八，那个说话不要这么难听啊，不要这么难听。你们俩不要为了这事儿伤了感情，是不是？有什么事咱好好商量商量。队长，队长，你爷爷走了，这是他留给你的信。子轩，你是宁死不回头啊！爷爷太伤心了，爷爷这把老骨头盼望着你回家呀。我去看一眼啊！哎，少爷，爷爷，爷爷，妈妈，爷爷给你留下了这封信，肯定已经走了。爷爷年纪大了，其实我真的应该留在他身边照顾他。可我却选择了另外一条路。子轩啊，其实你选择了这条革命道路以后，你就应该很清楚，这是一条决绝之路。亲情对你来说只是一个奢侈品。有一天等革命胜利了，我一定要陪在爷爷身边，我天天陪着他。我知道我这个时候不应该说这种话，但是理想跟你能成功。对，革命总有一天会胜利的。我相信，那个回去吧。总有一天，爷爷总会看见革命胜利的那一天的。肯定能看见。那一天他一定会理解我的。肯定会理解你，我都理解你。能成功，肯定能成功。走，回去吧。吕总，怎么样？子轩的爷爷独自离开雷山了。那一定是让陈子轩气着了。咱们的机会来了。您的意思是，对付陈子轩，爷爷比咱们好使多了。走，接爷爷去。是。下去，气死我了！大爷，你们给我使。行行行，爷爷啊，没事没事。这回您知道我的苦衷了吧？他有多难劝了吧？跟他爹一个模子扣出来的，
他之所以步入歧途，你要负主要责任。子轩要是有个三长两短，我可就拿你试问。爷爷，我在追捕他的过程中，我一根毫毛都不敢动他，连士兵星的瞄准我都不让。可是你要让他放弃他的信仰，那真是太难了。子轩这孩子，他的脾气秉性我了解。 只要让他看到我吃苦落难，他绝对不会无动于衷。只要他下了山，马上把我绑起来！哎呀，不行不行，那怎么能行呢？爷爷，你这使不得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子轩的命比什么都重要。快，你还顾虑什么？ 爷爷，那只有让您受苦了。是，来人！大哥，你是我。把那时候的轻点啊，轻着点啊。 现在明白你为什么说这是个好机会了。您是想让老爷子逼迫咱们配合他，让子轩归顺，是吧？这应该是子轩的最后一次机会了。老天爷又给了这么大一份厚礼，人最熬不过去的就是亲情。我看这回有戏。是。 这封信到底给谁的？陈子轩，哼，天赐良机，这回陈子轩肯定是跑不了了。我得尽早把这娘们弄死。那吕作怎么办？嗯，今儿高兴，教教你。吕作为了这女人呢，差点把前途毁了。 长官呢，有时候不忍心做的事儿呢，咱得帮他下这个决心。有时候长官不愿意干的事儿啊，那是怕脏了手，这种脏活累活，咱得帮他干。明白吗？您是我哥，您让我干嘛我干嘛。行，送信吧。哎，别事，回来再说啊。哎。 周正七姐，洛阳，不起，洛阳，洛阳啊，不好了，不好了，怎么了？周月婷给子轩送了一封信，来，你看看，我扛不出手来。我有毛病，我忘了你也不认字，我给你念。那个，说什么了？子轩，薄明大人在我手上，不，如果不想伤亡，务必带着图纸来见我。周月婷，你看看，看看，周月婷也太小人了吧？对，啊，他用这种办法。 没错，他拿他爷爷来威胁子轩交图纸啊？对，不，他人呢？谁呀？子轩啊！跑了！你怎么不拦着？我拦不住啊！我回来我不叫你们一块拦吗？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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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紧！子轩，子轩，子轩，哎哎哎，子轩，子轩，子轩，你听我说一句，你不能去救你爷爷，那是周月婷设的圈套，你进去以后那就是羊入虎口啊！ 你凭什么说那是周月婷设的圈套？这不是明摆着的事儿吗？不管是谁设的圈套，他是我爷爷，我都得去救他。子轩，你听我说，这确实是周月婷设的圈套。哎，你这么去了，那就是自投罗网。老穆，那你替我把这支钢笔。 好好保管。不，子轩，图纸我不能拿，你不能去。老穆，我求你了，我父亲已经没了，我不能再看爷爷出现任何问题。
我求你了。好，子轩，图纸我保管着，但是我不能同意你去。我知道。哎，子轩，子轩，子轩，给我站住！陈子轩，你是这个小分队的队长，你要知道你的任务，而且这不是你一个人的事情。如果你再这么走下去，哎，我代表组织，你别怪我。哎，我告诉你，你这枪你别走火，放下，放下。放下。对不起，我可能不是一个好的队长。我已经亲手埋葬了我的父亲，我不能再不管我的爷爷。对不起。四圈，杨建邦同志，请你不要浪费子弹，好不好？闭嘴！这就不是子弹的事儿。我告诉你，姓杨的，要不是我打不过你，我直接一个大耳光子就扇过去。有在我耳边开枪的吗？吓死我了！子轩，你放心大胆的去吧，回头我去接你。你能救谁呀？走吧，我能救吧，走走走走，去吧，回去回去。不是我救出去。说这陈子轩他会来。子轩从小就是个孝顺孩子，不会看他爷爷这么吃苦受累的。会来。吕总，您这回可不能再心慈手软了，要不然您这仕途。心里有数。是。别老跟着我行不行？跑什么？你遛鸟呢你？没聊完你跑呢？跟着我站住！站住！站住！给我做份假图纸，我带着假图纸去救子轩和他爷爷，行吗？戴向涛啊，你傻呀？这招使了多少遍了？你以为周月婷跟你一样傻呀？他会上这个当吗？抓的，因为你跟他的看法不一样。老莫，你就不管他了，是不是？我不得不衡量子轩和图纸哪个更重要，这是原则问题。我说老莫，救子轩怎么跟保护图纸矛盾了？我想不通。这就叫做设下香饵钓金鳌。子轩救不回来，图纸就被调走了。小涛啊，这件事情咱们以后再议。子轩不在的这段时间，子轩啊，你可来了！你是想把爷爷这把老骨头扔在这儿啊？这个周月婷心狠手辣，看来我是难逃这一劫了。没想到周月婷敢这么干，孙女不孝，对不起你。走，听爷爷的话啊，把图纸给他们啊啊，给他们。爷爷，你说什么呢？
走，跟我走。我是土埋半截的人了，有一天无一天的，你就甭管我了，你快走吧。爷爷，你别听我的，我背你。别管我，你。天衣无缝。爷爷让您遭这么大罪，我心里很难受。哎，只要子轩安全回来，比什么都强。我遭点罪无所谓，无所谓。哎，对了，我让你真打我，非得给我化妆。子轩能不能看出来？应该不会，他就剩恨我了。啊，那就好。那就好。哎，你给我让开！你不能走，你抓死人了，你知不知道？跟我去见，跟我没什么关系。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孙富贵的意外被抓，让小分队更加危机重重。行了，你们下去吧。是。我说你小子是吃了雄心豹子胆吧？啊，卖假古董骗钱，骗到我刘大圣的头上。哼！好，你信不信我一枪崩了你？真不信你一枪崩了我？哟呵，看来你小子来头还不小是吧？啊，你胆敢今天动我一根汗毛，明儿你就得掉脑袋。呸！我就不信。来，来，你知道顾司令手下的周月亭吗？啊！你们他妈的这群饭桶！我是被顾司令派出来执行秘密任务的，耽误了党国的大事，你负得起责吗？周月亭是吧？我胆小，你可千万别想。别废话，别废话，赶紧去给顾司令打电话，告诉他孙富贵在这儿啊！你孙大爷打电话，赶紧办。什么？孙富贵？来来，带下。好自为之啊，兄弟。哎，小子还挺恨我啊。三叔，嗯，你说如果这小子真是周月亭的人，咱们把他给抓了，那岂不是已经把……行了行了行了。我说你怕个屁呀！啊，我大哥是谁呀？邱祖荣，知道吗？邱祖荣和周月亭什么关系？我还不清楚吗？一会儿我就给大哥打个电话，告诉他咱钓了一条大鱼。你呀，跟着我，胆子得学大点啊！下去。是，胖子。你坐，刘大圣电话。大圣，哎，邱旅长，我抓了一个人，这个人说他是周月亭的人，叫孙富贵。孙富贵，你千万别让他跑了。哎，我懂，我懂，大哥，你放心。哎，大哥，我跟你说，这事儿我可是第一个就想到的你。你看，你跟那个周什么周月亭的关系，那我也是知道的。你说咱这回要是把这事儿给办好了，那周月亭他算个屁呀，对不对？这件事情对你来说是件大好事，你等着我，我随后就到。哎，好嘞，哥，我等着您啊。您放心，我对您那是忠心耿耿。嘿嘿嘿，好嘞好嘞，哥啊，我等你。哎，
备车。是。宝贝儿，嗯，跟我在一起不觉得亏吧？说什么呢？你对我那么好。不过呀，这军营里头，走到哪儿都被管，也没胭脂，也没水粉的。你也知道，我就喜欢这些。嗯、我交代过，他们不会限制你的行动。真的？嗯，你对我真好。不过你在家这几天呢，帮我盯着那个周月婷。一旦有个风吹草动，就派人通知我。嗯嗯，我明白了，祖荣。嗯，那你可得早去早回啊啊！你也知道，周月婷那老狐狸可不好对付，回头他趁你不在的时候把我给害了，伤了你的面子。宝贝儿，嗯。路上注意安全啊！干嘛呀？出去守着吧。是。呦呦呦！孙富贵，周月婷的人，咱们老相识吧？藏得够深的。顾长官明令，我在执行特殊任务，我的身份保密。在我执行任务的时候，你们理应回避。孙富贵，你的任务我们都知道，不就是潜伏在小分队里吗？既然你潜伏在小分队里，干嘛去倒卖假古董啊？你干的这事儿，顾长官和周月婷都不知道吗？你的身份就是个逃兵，我现在随时可以枪毙你。知道为什么周月婷一直扳不倒我们邱长官？邱长官是汪伟的呢。只要你带着我们找到小分队，现在发生这些事我就当没发生过。大哥，哎呀，坐得凉啊！大圣啊，想你啊！哎呀，我也想你啊，哥。哎呀，还那样。胖了啊，这不是老不运动吗？所以一身膘。你还是过得比我好啊。那是大哥您谦虚。哎呀，我跟那个周月婷的关系形同水火。哎呀，刚才说那件事儿啊，如果我出面，那国军内部非闹起来不行，那顾司令也不会答应了。老兄，您不是顾司令的麾下，这事儿你出手，谁也不会有疑虑，这好吗？你带孙富贵找小分队拿物资东西，全部归你。好，那就谢哥哥了啊！大哥您放心啊，只要人赃并获，我立马就向上分局。你呀、啊，那也是头功一件啊！多运动啊！好嘞，大哥，慢走啊！哎呀，还是大哥好。陈子轩此时举步维艰，担心爷爷的安危又无计可施，也害怕小分队贸然下山营救会有危险。宝儿小姐啊，还是您的手艺高，我一闻这鱼香肉丝的味儿啊，是做的真地道。您看我一行军厨子哪会做这菜，还得请您来。那可不，这可是你荷花姐姐的看家本领。不过是谁这么大面子呀，还需要我荷花亲自出马？对不起啊，我们周旅长不让说，这样您就别问了。行吧，那就不为难你了，忙去吧。你说。
咱们一天上顿下顿伺候旅长也就算了，怎么来一女共匪还得我们好吃好喝的招待呢？逼得我呀，只能请荷花小姐。这你就不知道了吧？我听说啊，咱们吕座跟那个共匪之前认识，关系还不简单。行了，别说了，让人听见有你好说的。我走，放开。和旅长关系不一般的女共党，难道那个被国军看守的房子关的是子轩姐？那就这样，我把你绑了，拿着你还有图纸一块去换，那肯定没问题了吧？等会儿，我有个问题，你俩去了，你俩怎么回来？他回什么来？他死那儿呗。也是，小分队没了你俩，我们这样能完成任务。哎，我同意，你俩去吧。杨建邦同志，你的革命立场去哪儿了？子轩为什么去救他爷爷？他去之前，你为什么拿枪顶着他？革命立场，刚才是刚才，现在是现在。刚才我那是为他好，现在我同样为他好，我必须去救他。你要去救就好办了，咱哥俩这么能打，咱俩去，咱给他搅得天翻地覆。行，一文一武，走，站住！是，把他们俩给我看好了，谁不准去。